啊，还有1个多月，不是跟毛毛回北京了吗？然后我要把这东西该卖的卖，什么钢琴呐、什么这游戏机呀、还有那个烤箱、平板电脑，然后还有那个电脑，好多东西该卖都卖啊。然后看有很多粉丝说想要，是这样加吗？就是我这人卖东西呢，尽量是不卖给熟人啊，就卖给陌生人，这样最好。最好卖东西啊，别卖熟人，有些东西你说不清楚。然后还有没有在杭州的？然后这个猫爬架我都送人了，还有那个猫窝，猫窝我也送了啊，这都不卖，这送。有在杭州的可以过来取一下也行。然后还有啥呀？啊，不是回北京嘛？本来现在准备要整一辆二手车开开，但是突然发现回北京上不了牌啊，北京外地牌的不让进呢。一想算了，别买了，拉倒呗。有没有在北京的？然后谁有闲置的车牌了，然后可以租给我也行啊，这样也可以是吧？这不毛毛10多天了还咳嗽，给他煮的冰糖雪梨。哎，来吧，你看我对你多好啊，知道你还咳了，给你煮点梨汤。哎呀，我太感动了。感动吗？哎，我脸上长了个痘。哎，没事，赶紧趁热喝吧啊。